大概统计一下了哈，大概比如说大家的程度哈，最多的话是落在这个进阶63%啊，所以也就是大部分同学其实大概有一些概念啊。那有没有程式开发的经验呢？看一下高阶，大概有3个同学是有程式开发经验，那当然是有比较有帮助啦。因为如果你有其他程式开发经验，你在学 Python 你会觉得，哎，这应该也不是太困难的东西啊。不过它或多或少有相异的地方，你就把它好好的再了解一下啊。那另外的话，还有部分同学是这个啊，有4位同学是入门的，有一个基本操作了。不过如果你是选这个选项的同学，恐怕你就是要多花一点时间。然后我刚刚讲过了，为了就是消弭这种程度上的落差了哦，所以我有把课程录下来。如果你自己衡量一下你的程度，如果你自己程度比较跟不上的话，你就自己再补一下哦。也就是说，你可能上课时间虽然可能3个小时，你可能额外要花更多的3个小时哦，去把你可能不足的部分补上哦。这样的话，学习才有办法跟上，不然的话你会压力越来越大，奇怪怎么老师讲的东西越来越听不懂哦。OK，那其实这个课只要你愿意花时间，我想应该没有学不会的哦。大概跟各位讲一下哦。好，那再来的话呢，哈，我们希望上课以哪部分为主呢？最多是，档案跟资料库处理有关的，哎，那其实这也是重点哦，所以一定会讲到。不过如果大家对这部分有兴趣，那就多讲一点点哦。而且你会发现呢，Python 处理档案这部分，哇，真的是非常简单。以前可能要写很多行程式啦，不管哪一个语言，但是在 Python 里面。真的写的行数真的少到让我觉得有点惊讶。第一行就写 open 给它路径，第二行就是把它 read 到哪里去，一个变数里面去。好，然后呢做什么处理就 OK 了。哦，所以像我后面有个范例，就是说，比如说你有100个档案，你要把100个文字档好了，你要把100个文字档合并成一个档案。以前就是复制贴、复制贴、复制贴、贴贴贴贴，对不对？哦，现在不用，你就跑个回圈。然后把它开起来，把里面的东西读出来，把它串在一起，最后再把它写出一个档就可以了。那个 Python 开档很简单，open 嘛，写档更简单，也一行，就是一个什么 write，告诉他档名叫什么，写在哪里，他就帮你写出去了。好，就是真的哦，没有很夸张哦。不过你里面可能至少你要回圈吧？什么叫回圈？你要懂。啊，回圈白话讲就是重复做什么事就对了。哦，啊，如果说你要有一个重复的范围次数，你用 for 回圈。如果你不知道要重复几次，比如说我不知道档案几个嘛，哦，你就那个用什么？用 while 回圈。哦，所以会有2种回圈哦，一个是 for 回圈，一个是 while 回圈。啊，这个概念哦，你以前如果学过语言的话，应该都一样，不会有不一样。只是说 Python 好像写起来有更精简一点点，写的让你感觉更简单一些些了哈。啊，然后这个部分我们资料库资料库非常重要，因为哈，如果你程式里面没有资料库啊，你根本学了程式根本没有什么用途。你会发现哦，最终还是跟资料库串联。我不管做什么东西，最后没有资料库，那你学这个程式要干嘛？哦，所以大部分我们应用都会跟资料库有关啊。这部分的话，我会讲一个简单的资料库啦。哦，那这个部分呢，Python 哦，它跟 VBA 比起来哦，比较弱的地方是 VBA 本身就有 Excel，那 Excel 其实就可以拿来当资料库储存资料，因为你会发现啊，A 栏、B 栏、C 栏、D 栏，它其实就是把资料库的概念哦，把它放到 Excel，只是差别是哦。那个资料库以前要定义这个栏位是放什么放什么，那 Excel 很聪明，你不用跟我讲，反正你放什么就是什么啊。所以为什么 Excel 这几年好像比较夯？为什么？因为刚好大数据 Big Data，那 Big Data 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它的资料来源哈，它的形态不确定。诶，那不确定的话，如果你放资料库就有问题啊。啊，你不确定，可是资料库它就是要你先定义好这个栏要放什么，这个栏要放什么，这个栏。可是我不确定啊，那不确定我怎么放？哎，啊，你放 Excel 刚刚好，Excel 就是那个栏那个储存格，你不用放什么，反正你放什么就是什么。OK，所以哈，
哎，也是有拿来当 big data 的那个资料库处理，可不可以？其实也可以啦，只是没效率而已啊。另外的话呢，还有其他有一些可能比较进阶的东西，我们后续再来谈资料库。那 Python 处理资料库也非常简单哦，也很直觉，就是比如说你要建一个资料库啊，你就是一个 connect 啊，连接资料库，然后建一个资料表，然后再把栏位告诉他，再把资料放进去。就 OK 了，我刚刚讲过了，如果跟 Excel 比起来，Excel 就简单了，因为 Excel 什么都不用，资料库也不用建，你就放 A 栏、B 栏、C 栏，这个后面我们再来谈哦。然后接下来的话呢，第二个就是Python 处理 Excel 部分，这个部分的话呢也非常重要啊。如果 Python 不过了，说真的，有同学问哦，有时候我觉得如果你要 Python 去处理 Excel，倒不如你直接学 VBA 算了。我直接讲，因为你隔了一个语言，就是隔了一个世界。就像说呢，不同语言啊，你去美国，你去日本，你不如把日语学好。对，你说那我把中文学好，我再拿一个翻译机跟他翻译，它还是隔一层。OK，所以有的时候了哈。但能不能直接用 Python 去存取它也可以，只是就是没有那么直接，所以90%以上你该用 VBA，剩下的东西如果Python，我是觉得你可以干脆跨那个工具使用，就是你可以比如说网络爬虫可能 Python 比较强，你干脆爬了之后，再丢给 Excel，再由 Excel VBA 去接，就是有点像是混搭语言的这种使用概念，这很重要，因为很多地方我都这样用。反正我就要先知道哪一个语言它有某部分强项，那我就用它的强项，然后跟另外一个强项把它搭在一起，这样解决问题反而更简单，你不要拿它的弱项，去硬是要把那弱项把它变强项，不可能，它个子本来就矮了，你怎么去锻炼它打篮球，它怎么打先天条件就不行嘛？那你说它怎么打？所以它已经打得很厉害了。但他就是个子矮嘛，OK，好，那再来的话，其他好像基本的这个是基本语法跟结构，今天也会讲到，OK 这基本概念我想差不多了。基本语法有个部分就是说呢，Python 的变数宣告蛮特别，它不用宣告，跟 VBA 一样，不用宣告，不用宣告啊！你想说不用宣告啊？什么时候产生这个变数？就是你当你第一次赋予给它值。你赋予给它数字，它就是数字形态；你给它一个浮点，小数浮点，它就变浮点；你给它字串，它就变字串。不用额外宣告哦。如果以前那个 Java 或者是 C 的话，一定要宣告，而且一定要形态。为什么？其实我刚刚讲大数据 Big Data 有没有来源？资料的来源不确定，那不确定你怎么可以先预先给它什么？那当然怎么办？那所以这个概念也不错。那 VBA 也是一样，VBA 也是不用宣告，所以他们两者之间好像有异曲同工之妙哦。OK，那其他的话有结构控制就 if 啦，if，然后呢，else，或者是如果还有第多重的话，就 else if 下去哦。那这个大概说明一下，它最多人填的。其他的话，我想我们后面再叙述。为什么来学这门课？大部分都是自己想多学哦，还有兴趣，还是非常好。还有业务需求7个哈，因为其实现在很多像金融业的分析师，好像被迫他一定要有个 Python 或 R 的一个专业，如果没有的话，可能面临到他的职位不保问题，或者新进的分析师也要具备有这样的专长。我想说很奇怪，为什么分析师需要啊？其实我觉得也蛮可以理解的，为什么？因为现在你如果说要去抓网络资料，比如说全世界的股市资料，你不可能说你用人工去做吧？那怎么办？你用网络爬虫抓一抓就好了，马上分析就一个结果出来了，而且还可以自动交易嘞，对不对？你只要差价一点点，其实如果积少成多嘛，那其实这个量也是量大之后的放大之后的话，哇，那这个金额就非常可观。OK，所以可以利用这种方式来做哦。OK。好，大概了解一下大家的一个学习一个背景。再来的话呢，接下来请各位就是说把刚刚这两个要不要你们先抓一下那个我们网方里面
的这个哦，把它放到那个低碟，所以把它复制一下，复制到哪里呢？复制到 C 碟底下贴上。哎，不过因为我们这边电脑好像也没有还原，所以你们可以看一下，说不定你们的 C 碟已经有了。那如果已经有的话，哈，请各位就是说，哈，把它原来的，两个，因为它解出来的话，哈，会解出来一个 Python 3732，所以如果有，你干脆先删掉算了。这个我先把它删掉了，哦，然后再来就是 Eclipse Python 这个，哦，啊，不过我把它改名称好了，哦。那再来的话，你就是直接把这两个档案把它复制到 C 碟之后，解压缩。那特别是按右键之后，请你用解压缩字词做2次，OK 哈，解压缩这个啊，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这个3732也是解压缩字词，OK。那解出来之后的话，我们懒人包就完成了，剩下来就是怎么样，我们就去执行它就可以了。那再来，我们就可以开始写我们的 Python 程式了。OK，来，画面先再还给各位一下哈，试一下。